站住！还钱！跑！程儿，拉紧弟弟，别回头！那个混蛋父亲欠了巨额债务跑路。乖，别怕，妈去给你们找吃的。找到了，快吃，心子还是软的呢。妈，你怎么不吃？这块分给您。妈一点都不饿。妈在饭店帮忙洗盘子，遇到个好心的经理，给了妈1大碗猪肉炖粉条，现在还撑着呢。快吃，吃饱了咱们才有力气等到天亮。真是晦气！订了20个肉包子，居然打电话不要了。这面都发过了头，全带着股馊酸味儿，丢进泔水桶还嫌费事呢。你们俩小伙子，赶紧的，把这些发了酸的面疙瘩全处理掉，连这锅没熬好的豆浆也一起，不然堆在我店门口冻结实了，明早影响我做生意。大恩人啊！使不得，千万别来这套。我是请你们清理退单食物，不吃就是不给我老头子面子。在那儿，抓住他们！顾城，跑哪儿去？父债子偿，跟我们走一趟。你这老头想多管闲事？这是我的店门口。哼，你敢碰他们一根汗毛，老头子我现在就去报案。我看你们这些人是想进去蹲大牢了。算你们运气好，这笔账咱们慢慢算。我没钱帮你们还账，这根擀面杖头有裂纹了，做不了包子皮了。小伙子，拿着防身，以后遇到这种不讲理的，别光知道躲，要学会站直了身板，用正道保护自己和你妈，明白吗？那一夜寒风刺骨，但我心里却被塞进了一把足以温暖和支撑我一生的正直与坚韧。20年光阴如同白驹过隙，昔日大雪中的巷子，如今已掩盖在繁华都市的怒红灯影之下。而当年在泥泞中啃着冷馒头的2个男孩，已凭借不懈的努力，成长为在这个城举足轻重的企业家。顾总，绿城财团近期涉嫌违规垄断几十家蔬菜基地，并大幅度压低骑手配送费和农户的收购价来打价格战。他们不仅抢占了市场份额，还让底层的骑手和农户苦不堪言。我们要不要在价格上做妥协让步？我们不打这种恶性循环的价格战。通知中原大区，明天开始，不仅按原定计划提高我们平台内所有骑手的补贴薪资标准，而且正式启动农户直采保价计划。顾总，这样我们的利润空间会被极度压缩，短期内面临巨大的财务压力。企业不能只看账面上的冷血数字，利润绝不是建立在剥削劳动者之上的。立刻将他们涉嫌恶意竞争的证据报表整理打包。下午，请法务部和管理部门联系，依法对这种扰乱秩序的黑心财团提起反垄断及合规审查的公开诉讼。我要让他们知道，真正的商业要守规矩。去办。刘副董，这份关于老城向高端美食城征地案的账目问题很大。顾董，这些账面资金的调动都是为了老巷改造项目的进度，为了公司在黄金地段的收益。所以你为了那所谓的收益，竟然指使外包的拆迁公司强行断捐老商户的水电，驱赶商户，并在工程款里中饱私囊。刘副董，你把盛鼎集团当成了自己谋取私利的挡箭牌。陆军，我这是为公司做事，大家都默认了。你难道要为了几个钉子户断送大家的美食城红利吗？盛鼎绝不赚带血的钱，更不容忍蛀虫。内审部门已经掌握了你商业欺诈的证据链条，明天一早，法务部会提交立案申请。不仅是你，所有参与违规的涉事人员全部查处。顾董，老夫人刚才在病房看新闻，关于老城区强拆的报道，情绪突然极度激动，她要求你们兄弟俩立刻马上赶到医院。准备车，去医院。
妈，你怎么能离开病床？成儿、君儿，你们两个好大的威风啊！是不是觉得公司开大了，就不用顾及良心和底线了？新闻里报的强制拆迁老巷子、改建美食城，是不是你们盛鼎地产下的烂摊子？你们这些人是没有好下场的。那是丁大爷。那可是当年在冰天雪地里救了咱们全家命的大恩人啊！他为了保护店铺和那些违规施工的人推搡，险些受了伤。如果你们赚的钱是用这种手段得来的，那我宁愿当年的那场雪就把我们母子三人都埋了。妈，对不起，是我们失察了。那个强拆项目我立刻叫停。别跟我说这些空话。妈，使不得啊！去老丞相，就是倾家荡产，也要立刻把这荒唐的项目给我停了。去给丁大爷当面认错，去保护好他那个老包子铺。没有他老人家，你们两兄弟连站在这家医院的命都没有。妈，您放心。又来人了！告诉你们，这是盛鼎集团看中的美食城项目，不签字早晚也是这下场。第一，你们的公司由于涉嫌非法施工，故意损害他人财物，盛鼎集团已经终止了与你们的所有外包合同。第二，关于你们在这个项目里的所有违法操作，我们已经收集完毕证据，移交市公安。你们所有人给我就地等待警方来处理。丁大爷，对不起，是我们该死，我们来晚了。大爷，22年前，如果不是您那2屉热包子，我和弟弟早就在这条街上冻死饿死了。我们是当年那2个吃您发酸包子的男孩啊！这是集团对您店铺造成的严重损害提出的赔偿方案，包括市中心最好的新门面，以及1000万人民币的精神抚慰金。只要您签件字，保证以后绝没有任何人敢再动您一分一毫。原来这强拆大家铺子的事情根子在你们2个身上。老头子在这街口揉了40年的面，老老实实做生意，没缺过1次斤两。我当年给那2个可怜的娃娃饭吃，是敬重那个当娘的，为了护着你们在雪地里死磕的刚强。但我万万没想到，当年那场干净的雪保活了你们2个混蛋。你们现在有钱了，当了大老板，就是这么回报大家的？放任那些人在大街上搞破坏，如今出了事，跑来这儿哭2声，拿这2张臭钱来砸我，带着你们的臭钱，还有这几张废纸，给我麻溜的滚出这条干净的街！大爷，您骂得对，这钱太脏。当年我们被您的包子救了一条命，现在我们有了本事，却本末倒置，这是我们的罪。顾总，这件事真不怨我们啊！是刘副用说要加快进度，让我们采取一些强硬措施。我再重申一遍，刘副董因为涉嫌商业欺诈，已经被移交审查。你们公司在没有居民签字允许的情况下损毁他人财物，从现在开始，我正式对你们公司提起诉讼。我要你们将这条街所有的损失1分不少的全额赔出来。各位乡亲父老，我顾城在此以个人及顾氏集团的全部信誉起誓，今天顾氏公司将全面、彻底、永久性的退出这条老城巷的任何高端商业化改建计划。这项名为美食城的破坏案就此终止。
不仅如此，我们将设立专项复建资金，被强拆的房屋，我们将请最专业的复原团队1比1为大家恢复原貌。对于因违规断水断电造成的损失，我们以最高标准进行赔偿。还有丁大爷的包子铺，我不仅要帮您把这铺子一模一样的建回来，我还要保证，只要顾氏还在一天，您包子笼底下的那把火，谁也别想再给他泼上半滴冷水。顾董，我绝不同意中植老巷的项目。那块地皮的前期投入，上下打点已经花进去了10几个亿。现在你一句话说不干了，还要倒贴巨额资金去修被砸坏的瓦房，这是在拿全体股东的利益开玩笑。李董、张总，你们是不是弄错了一个概念？我们不是在拿股东的利益开玩笑，我们是在替刘副董那样的人擦屁股。如果老城区的恶性事件曝光，盛鼎被定性为涉黑企业，股价将彻底崩盘，损失100亿还是1000亿，各位算不清楚吗？这笔亏空不走集团财务公账，从我和顾城个人的账户里全额补足。谁如果还有异议，就给我自己去查查这几年在外面开空壳公司收回扣的烂账，明天自己去认罪。通知盛鼎生鲜的全国运营中心，用那35亿中的部分资金，立刻在本市及其周边各大打工密集区、老旧厂房地段圈地选址。我要建立一个最高规格但只对劳苦大众开放的星火免费平民食堂网络，每天只做最扛额、最干净的饭菜，不为赚钱，只为让这世上像20年前的我们一样挨饿受冻的人，在寒冬里能堂堂正正不被人白眼的吃上一口饱饭。星火免费平民食堂的推进速度堪比顾氏集团最成熟的商业核弹爆炸。短短1个月内，头批10家大面积、高规格且干净卫生的星火式食堂，如雨后春笋般在本市的各大工业园区、城中村和外卖站点核心区拔地而起。这肉包子皮薄馅大，比我过年回家吃的还要香。以前干完活满身都是灰，去便宜的小饭馆吃饭还总被老板发白眼，现在顾老板给咱们修了这么干净气派的地方，这才是把咱们当人看啊！顾城和顾军2个搞电商和地产的，跨界跑来砸我的大锅。赵总，要不要找几个弟兄去他们的食堂门口找点事儿，搞点什么食物中毒之类的虚假医闹？你脑子被驴踢了！顾氏兄弟现在盯着这块招牌比盯眼珠子还紧，他们店里全是360度无死角的监控和最顶级的医疗急救安保。你现在去碰瓷儿，明天精神队就能顺藤摸瓜把咱们老巢端了。搞垮一家饭店，最狠的不是前台，而是后厨和源头。他们不是喜欢每天几万个大肉包的免费供应吗？带上200万现金，跟我去成大农贸批发市场。是，我要切断这帮伪善人的粮道。城北最大的富民生鲜肉类批发基地，是本市及周边几家星火食堂最核心的优质猪肉和面粉的直采源头。王经理，咱们明人不说暗话，这里是200万定金，你冷库里所有特级带皮前腿猪肉和高筋面粉，我赵氏按高于市场价30%的价格签1年的垄断独家收购包圆协议。唯一的要求，从明天开始，不仅是你的基地，你还要联合你手底下所有的农户，彻底断了顾家几个星火食堂的供货，1斤烂肉、1两剩面都不能送过去。如果你觉得这些现金不够买你这几个月的利润，这价格我们还可以再涨。不好意思啊，赵老板，这钱我们不赚。王经理，你这是什么意思？嫌钱少？不是钱的事。顾大老板真金白银倒贴钱，是为了给外头那些风吹日晒、靠干苦力吃饭的穷老乡们一口干净的热乎饭吃。他每天在咱们这儿进货，都是当天结清，从不拖欠1分钱过夜。这是为了保护咱们农户的血汗钱。咱们农户虽然穷，可是知道什么叫恩德。您今天跑来拿高价砸我，让我去断活菩萨的粮道，让我老王去跟您一起赚那个昧良心的黑心钱，我老王以后还怎么在这市场里立足？你算个什么东西，敢跟我谈良心？
你今天要是不识好歹，就别想在这城里混下去。老子好声好气跟你做买卖，你当自己是个爷爷了？你信不信老子明天天天来你的冷库堵门，让你这破市场一天都开不下去？你想让谁开不下去？我们全市场的兄弟就在外面听着呢。你敢断顾老板的货，就是断外面成千上万个穷苦老百姓的炊烟。顾老板不仅管饭，去年大水灾还给咱们这几百户农家捐款盖了防水大棚。你这个平时卖死猪肉给工地的黑心处处，也配在这儿耍威风？滚出我们的市场！你敢出1分钱，我们连根死猪毛也不卖给你！行，你们给我等着！哥，赵金虎这个蠢货还真以为有钱就能在底层只手遮天。他这是被老百姓手里的扁担给吓破胆了。他想断我们的粮道，这不仅仅是商业竞争，这是在挑战我们维护底层尊严的底线。既然他赵金虎把刀子递过来了，我们不仅要砸断他的刀，还要连带着他吃饭的锅、睡觉的床全部点得粉碎。10分钟后启动净网与全面绞尽网杀行动，我要在天云虎之前，在这座城市的餐饮界彻底消失。各部门注意，立刻执行最高标示餐饮全面清理。什么事儿？快说！赵总，不好了，咱们在商业银行的2笔总计5000万的流动资金过桥贷款被毫无征兆的全额紧急冻结了。什么冻结？为什么冻结？是谁给他们下的指令？赵总，全网炸锅了，咱们集团出大事了！这赵氏餐饮后横行，咱们集团出大事了！这不可能，这绝不是捕风捉影的网络八卦，而是直接将赵氏集团多年来的违法乱纪行径和商业原罪，像标本一样赤裸裸地钉在了国家法律和道德的耻辱柱上。混蛋！谁泄露的这些绝密账本？他怎么也想不明白，他在幕后的这些黑箱操作一向隐秘，怎么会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被挖了个底朝天？他当然不懂，当故事这种合法1000亿级巨头真正发怒时，任何不合规的灰色角落都会在绝对的数字侦查下变成透明的玻璃渣。赵总，楼下公关大厅的电话全都打爆了，相关的部门联合食品卫生纪检部局已经查封了咱们在市郊的3个大型中央加工厨房和冷库。砸老百姓的碗，我让你这辈子连合粥的勺子都没有。抓得好！这些年，俺们吃他那些重盐加烂肉的脏盒饭，吃了多少亏啊！活该这毒瘤被法办，老天爷有眼！赵氏集团的覆灭犹如一阵清新的强风，彻底扫尽了这座城市低端餐饮和底层基建食堂的阴霾。在那场雷霆万钧的合法商业绞杀之后，再也没有任何一个心怀鬼胎的资本毒瘤敢对我们建立免费食堂和庇护底层劳工的计划指手画脚。尊严最终在这一砖一瓦的坚守中重新立了起来。听说了吗？这顾老板搞的食堂，只要是干苦力的，进门1块钱管饱。真的1块钱？那不得赔死人家？俺不信天下有这种白吃的午餐。要是给咱们这些泥腿儿吃这么好的地方，那饭菜还不得是那些发水发臭的垃圾货？瞎说啥呢？你们没看新闻啊？顾老板为了那2屉包子的恩情，可是连那个卖坏肉的恶霸都给连根拔起了。顾大善人打饭东西糊弄咱们。
今天出笼的第一批大肉包和热汤，哪怕缺了1斤肉，少了1勺高汤，老子就不准他们端上台面。顾家2个小子花大价钱让咱们伺候老百姓，咱们就得把这饭做得干干净净、香香喷喷。谁要是敢在材料上偷工减料，老子这仅剩下的一只好手，也照样能抡起擀面杖砸断他的腿。明白，丁师傅。星红食堂今日正式开饭，各位老乡兄弟，出示一下各位的工作卡或者外卖证，象征性投币1元，作为公益基金的运营费捐赠，进去敞开吃。这1块钱能吃这么多吗？这是大饭店才有的菜啊！丫头，哪怕你1分钱不给，今天这包子你想吃几个，老头子就给你蒸几个。这天下谁都有饿肚子的时候，吃饱了才有力气去给别人送饭。赶紧吃，别堵在窗口挡着后面的兄弟。在这座由冷硬的商业手段构建出的堡垒里，此刻却流淌着这世间最滚烫、最真实的温情。顾老板真的没骗咱们，这是拿咱们当人啊！在这个寒冷的世界，如果有钱不能用来驱散疾苦和保卫良知，如果没有那2头发酸的热包子在我们心头烙下的永远的铁血底线，那么这身家千亿对我们来说不过是一串可悲的数字。在随后的半年时间里，北城、海城、广城等全国大中型劳务输入城市，整整100座同样标准、同样不降品质的星火平民食堂，如同燎了烈火一般，轰轰烈烈地在全国的基层大地上铺片开来，构建起一道绵延不断的温暖防线。不就是个破食堂吗？装什么大尾巴狼？凭什么不让进？对不起，这是公益餐厅，只针对持证的基层劳动者，您的条件不符合规定，请不要在这里干扰大家用餐。哼，你知道我男人是谁吗？顾老板我们都认识，他还没说话，你算什么？这不是菜市场，更不是让你们占便宜的地方。每一个包子都是留给那些一天只挣几10块钱，连顿热乎饭都吃不上的劳动者的。你们带走的1袋子包子，就是一名工友明天的口粮。你这丫头怎么说话呢？有钱人开店不就是让人吃的吗？我凭什么不能拿？什么叫条件不够？我没钱买包包，没钱做指甲，就是贫困户。有什么办法？老秦牛，放出来了！哪里来的不要脸的蠢婆娘，也敢跑到老子这儿来打秋风占便宜？那股泼妇劲儿又涌过来，你谁呀？大老板都没发话呢，你敢赶我们走？老子这大半辈子脾气是不好，但唯独就看不惯你们这种贪得无厌的苍蝇臭虫。这里面排队的哪一个不是扛着几十斤水泥，顶着40度太阳送外卖的工友？他们风吹日1个月赚不到几千块，吃的每一口都是汗水换来的尊严。所以这成儿和军儿2兄弟才不惜倒贴好几个亿，让他们这帮穷兄弟能安安心心的喝一口热骨汤，吃个带肉的发面大包子。你们这帮好吃懒惰的跳梁小手，胳膊腿完好，平时跳广场舞精力比牛还疯疯，就为了省这点包子钱，跑来跟这帮天天累掉半条命的兄弟们抢吃的。这3个人无理取闹，扰乱我们星火食堂秩序的视频，如果发到网上，会受到怎样的法律治罚我不关心，但我顾氏在这个城市的能量有多大很清楚。法务部的人在1分钟内就会提请社会秩序干扰的诉讼。我们穷老百姓的善是大风刮来的吗？多谢老板，多谢丁大爷护着咱们。顾氏可以心软倒贴100亿做纯粹的免费废大善，但也绝不容省任何人来亵渎和蚕食这片用来救偿底层的纯净土壤。老哥哥，如果不是当年那一碗带着点酸味的肉大包，今天这世上再也没有这俩调皮鬼了。大妹子，这话别再说。老头子我当年脾气粗糙，骂骂咧咧，但老子活了大半辈子，什么牛鬼蛇神我没见过。但我就是最见不得一个快要饿死、被冰天海地逼疯的母亲，竟然为了孩子能活下去，
宁愿骗自己吃到撑肚皮来咬碎脏面饼，也不愿求饶的风范。顾董，情况极度反常。就在过去48小时内，全球几大食用油基料以及特级肉类等链的4大跨国供应商，同时向我们发出了单方面涨价通知，涨价幅度高达300%。不仅如此，业内垄断巨头丰粮财国以及另外2家海运财阀，以不可抗力为由，强行扣留了我们3艘准备进港的满载高级面粉原料的岸吨级远洋货轮。如果我们接受这3倍涨价购买替代货源，每天我们在全国25万个包子及食堂流水的补助金额将会增加7.5个亿，这超出了星火1公益补贴的极值预算极限。但如果不买，最多还有4天，我们分布在各省核心配给仓的特级面粉储备将会见底。到第6天，100多家星火食堂将真的面临无米下锅、关门停摆的死局。哼。终于按耐不住，开始联手断我们的根基了吗？哥，这不是某一家企业能做到的事，这是丰粮财国的幕后老板，也就是一直盘踞北方农副产品和海外期权的寡头沈万生那条老毒蛇，企图用断粮逼涨的方式，从而让我们要么自行关停免费慈善，要么在资本反噬中直接破产。顾董，这次和之前对付地痞流氓不同，沈万生这是披着合法涨价的卫衣。我们如果跟他们硬打价格消耗战，这不仅烧掉几10个亿，甚至会动摇整个故事生鲜的上市基础盘啊！这风险太不可控了。要不我们向有关部门请调解，或者暂缓几天食堂的营业。你脑子里的糊涂水是不是被这豪华空调直吹给吹结冰了？第一，在这个故事帝国，只要我顾城还喘气，星火食堂里那几百万兄弟的嘴和锅就永远不会断掌。就是哪怕我去砸烂银行金库变卖家产填补，也绝不接受任何资本的断粮妥协。第二，既然沈万生喜欢玩上游断供、合法封锁和涨价逼宫，好啊，你断我粮草是吧？那我们就直接去把他的老巢翻个底朝天！哥，这种不需要顾及对手生死的打法，我最喜欢享受了。全体核心风控预警特命组，立刻准备2套针对沈万生和丰粮财团名下所有高危子公司的绝杀重组反制方案及合法查封预案。还有，帮我约谈市视察与反垄断特别行动署的领导。那帮龟孙子要断面粉厂的根。大爷，这事儿不麻烦，就是那群吸血的杂碎想拼死反扑。放屁！老子这辈子没读过1天商科，不懂你们这种断粮卡壳的高招。但是老子知道一件事儿，当年在冰天雪地里面对5个地痞，我拿着擀面杖都敢直接他们。这天底下什么都没有老百姓的一口饭重要。去，放开了干，拿你们用这几10年的能耐，好好教教姓沈的老混蛋，千万别落了下风，丢了我的脸。得令，年老就在这儿煮茶看着。沈爷，按照您的吩咐，那3艘满载高精面粉的远洋货轮，已经以海事纠纷及质量检验未达标的合法名义，强行扣录在了外港锚地。另外，国内那几个大型白条猪繁育基地，也在我们用3倍天价的威逼利诱下，单方面宣布系统康换，无限期暂停了对顾氏星火食堂的特级白条猪供应。顾城和顾军2个乳味干的，才做了几天首富，就想当活菩萨。做慈善倒贴钱我不拦着，但他们用极低成本的去抢占市场，不出3天，我看他们这几百家免费的破食堂
拿什么去包出那些所谓的良心大肉包？等他们开不了锅，就是他们顾氏股价彻底崩盘的死期。哥，沈万成还在做梦。他自作聪明，企图用海外3艘货屯和国内的生猪断供来卡住咱们的咽喉。但他在4年前为了垄断欧洲几个港口的卸货权，私下串标并贿赂当地高层，且涉嫌走私一批不合规化学试剂的把柄，常年使用超标的廉价变质肉，并伪造检验检疫白条的实名检举录音。我已经在3小时前通过咱们最高维度的骇坑方手段，以雷霆之势直接强行拷贝了全套最无懈可击死证。而且关于明天的货源，你安排的那个后门准备好了吗？这群玩财阀的吸血鬼永远不懂水能载舟的道理。李老，我是顾城。顾大老板啊，没忘当年您在洪灾倒贴几千万，给俺们农场修的水利工程，您吩咐的事儿，大伙儿全准备妥好了。沈万生那个老不要脸的，企图花双倍价来买断俺们大西北农合所有的特种高级小麦。俺们这几万户穷苦老乡、退伍兵，在村委开会，直接把他的钱箱子给踢出了打谷场。听说他卡你的面粉，老乡们连夜把粮仓最后那一批用来做刘种的极品专供小麦全给没了，连带附近几个县的2000多头没喂过1粒饲料的最肥走地黑猪全部装车。现在整整600辆挂着咱们农产品绿色应急通道的牌子，已经星夜上了高速通道，最迟明天凌晨4点太阳没出，直接开到你每个大省的分拨总仓口，绝对不会卡你明早的一笼包子。谢谢您了，李老。通知法务部，带着法务部内20名顶尖代表，现在立刻将刚刚收集到的所有死证、行贿记录、走私诈票打包3份。别动，把手抱在脑后。这是干什么？我是合法的企业家，我是慈善大使，你们凭什么抓我？沈总，别喊了，你所谓的合法和慈善，在这堆实名罪名和审计监控盘面里，就像用厕纸裱糊的窗户一样，一捅就破了。你的那3只用来卡我脖子的万吨货轮，已经被海关和督察组以走私特危物为由扣下全盘称查，不用找律师了。更可惜的是，在半个小时前已经破产了。大西北那群你哪怕拿刀都下不住的几万户老实巴交的农户，把最顶级的特种麦子和乳猪全倒贴运到了我的库房里，为了我们曾倒贴过一顿不发酸的包子情分。不，这不可能！你们是疯子！星烘食堂永不接受社会募捐。你这面发的跟石头一样硬，怎么给外头那些动了一天的干体力活的兄弟吃？全到了，重发！大爷，22年前的那个晚上，您端出来的那2屉热包子，其实根本没有放了1天，也没有发了酸的馊味儿，对不对？老子当年就说过了，全是因为别人退单的。我老头子牙口不好，咬不动硬东西，就当倒给了泔水孔。但哪成想，2个连泔水都吃得那么香的小崽子，硬是支起了一口比天还大的锅，让咱们这么多受苦的普通人都能堂堂正正吃上一口热饭。大爷，我们没丢您的脸，您教我们的硬骨头，我们死死护住了。好小子们，没给揉面的人丢脸。面快凉了，赶紧吃。
真他妈的见鬼了！那个脑子驴踢了的老客户，大雪天订了最贵的牛肉包子和大骨汤，居然临时反悔退单不要了，连着抗寒韩服也是尺码发错了。这些占地方的垃圾碍事的很，你拿去套衣服挡挡风，扔了也是祸害环境。你们赶紧把这些酸包子和馊汤当垃圾给老子处理进肚子里消灭了，吃完赶紧穿上衣服想办法回家。别在这路边冻死了，当我车前去路。